谁有高尔夫球的问题呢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Andy 老师，我现在身在淡水球场台湾高尔夫俱乐部。那我今天呢，身旁这位呢，林永龙林老师。等等， okay， 那我们今天呢，怎么有种似曾相识的感觉？我随身带了。OK， 那我们今天呢，在这边准备要打 TPGA 的锦标赛三花那一场。然后我现在想要说，随便抓一个选手来，刚好他在我身旁，然后来介绍一下击球的策略。所以你对于这个球场的时候，地主有没有什么击球的概念跟大家分享？那通常我们先比赛前一定会有一至两天的练习日嘛。所以我们会先下场熟悉，然后我们会先感觉开球的大概我们要拿一号啊，有时候可能 AD 老师会可以介绍一下，就是如果球场在打球的过程中，就要用一号目、二号目、三号目开球的话，应该要怎么调整？调整好，因为我跟他呢距离其实不太一样，所以呢每次呢在准备的过程中，像他有可能他的 driver 对我来讲呢非常的远，所以我可能拿到三号铁，他可能只要拿到六号铁，所以在击球的概念来讲的话，有时候放的地杆。所以对其他下面我们在打球的过程中呢，你对哪几洞你要特别注意的？比如说像淡水的第五洞，第五洞它因为是比较短的 par 4嘛，所以我们可能会先用一个铁杆打在大概200码左右的距离，然后让我们的第二杆可以好进攻。因为如果打太远，可能会下不进前三，大概是320码左右的四杆洞。哦，对，那一洞呢，320码四杆洞的话，像我在开球的过程中呢，像他可能会拿几号？拿一支五号或六号球哦，对我来讲，我可能就会拿一支三号球。好像这样子，我们进攻的位置可能就不太一样。但是通常呢，我们都是打在那一栋的前端，而不要在前面有一些沙坑。我们可能打太远，就会下到那个沙坑去，就会造成一些你可能失误啊，或者选杆上面的策略啊，就会让你会变成原本由进攻反而变成防守。所以第五栋就是你会比较注意的一个球洞，可能就放点这样子。那对于几个比较想要进攻的球路，在哪一栋会产生？比如说哪个五杆洞啊，或者是哪几个四杆洞，你会觉得那是比较抢分的地方？我觉得就是六或七的五杆洞吧，因为六或七的五杆洞，因为第一杆的话，因为距离打过去的话，第二杆都可以剩铁杆，所以铁杆的话就打分率就会比较高，所以大概会在这两个五杆洞做一点积极的进攻。OK， 好，所以在这两个五杆洞，像他打过去呢，就会剩下铁杆，那他距离非常远，可能对我来讲，我打过去了，还是会接一个二号铁或者是球道木杆，所以他对他来讲是进攻的球洞，对我来讲可能反而是一个我比较要保守一点，不要造成我失误状态，但有机会可能在第三杆的时候，像他第二杆有可能会 on 上鬼影就可以打 birdie， 可能我在第三杆就必须要精准一点点，在五杆洞的时候靠近其洞，可能才有打 birdie 的机会。好，谢谢林老师对我们这个球场的精辟的分析与分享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哎，那到时候过两天你们两个就是竞争对手了吗？当然啊，对，我们就是竞争的对手，一定要呛一下。对啊，要呛一下。学长，哎，我其实我是他学长，他不敢呛我，呛一下，呛一下啊，呛一下，这么白，这么白，都没有在认真练球，没有办法。看一下，这个是专业级的皮肤 ，OK， 这个是专，没有办法，这个在这在家里擦防晒的，我就是狂喝防晒乳啊，然后狂擦防晒油啊，所以就没办法，我永远就是晒太阳。代言防晒乳要找他，不要找我。代言要找他。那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呢，请记得按赞、分享、加订阅、并开启小铃铛。